本章节学一下画笔工具的用法。我们在工具栏上呢点击画笔，那么当前我们有一个纯色图层，点击画笔之后，右侧会加载我们的画笔，还有我们的绘画。我们呢可以双击纯色图层，我们进入它的内部。首先呢，我们设定一下画笔，我们可以选择一个默认的参数，那么下方有直径、角度、圆度还有硬度。设定好画笔之后，我们呢要设定一下它的绘画模式，设定一下画笔的不透明度。那我们当前呢是100%的不透明度。如果我们将它调低，颜色呢会逐渐变浅。然后我们还有流量，流量呢就是我们涂上颜料绘画的速度。然后我们还有模式。那么涂层混合模式呢，我们这里不做过多的讲解。然后我们还有通道，可以有 RGB 的方式，或者是单独阿尔法的方式。然后我们还有 RGB 加阿尔法的方式。然后是持续时间，那么当前是固定。我们先理解一下这个固定。那么固定呢是我们这个长度，所有呢都是相等的。我们绘画一下，我们展开这个纯色层，可以看到效果，看到我们的绘画。那么当前呢有画笔，我们先将它删掉，然后我们重新绘画一下。我们绘画一个画笔之后，我们看到固定了，它的长度都是相等的，包括我们切换这个时间。那么这个长度一直从我们开始的位置到结束的位置，这个是固定。然后我们还有单帧的方式。那么单帧在我们当前的时间线上只有一帧。我们在上面呢看到了这个帧数。然后我们还有自定义，自定义呢可以设定它的长度，比如我们设定一个20帧。我们绘画之后，它的长度呢就是20帧。那最后还有这个写入，写入呢是自动执行。比如我们绘画一个形状，那么它自动呢会生成这个关键帧。我们可以回到合成渲染播放一下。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下画笔的参数。展开之后呢，可以看到路径，包括描边选项，还有我们画笔的变换。我们呢可以设定一下它的位置，调整一下它的比例。我们这个画笔呢它是矢量图形，我们放大之后它不会进行失真。我们还可以对它进行旋转，可以设定一下它的中心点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描边选项。那么这个选项中的参数比较的多。我们看到了之前的不透明度还有流量。然后我们还有这个通道。那么这里呢，我们将这个持续时间改成固定。我们将动画删除。我们看到这个动画呢是通过起始和结束来进行设定的。那么通过它的关键帧可以生成这个动画，包括我们前面。我们呢还可以修改一下它的直径。我们呢还可以修改一下角度、硬度、圆度，还有间距。那么间距呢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参数。我们选择的是画笔，画笔呢是圆形，那么间距越大，我们所看到的圆形呢越明显。可以调整一下直径。那我们在这个基础上可以再添加一个效果。我们给它呢添加一个发光效果。颜色呢我们用 A 和 B。我们设定一个比较亮的颜色。
我们可以再修改一下这个画笔的颜色。那么这个发光效果呢不是很明显，我们再调整一下它的颜色。那么当前呢，我们看到了这个光晕，我们再将它缩小一点。那么当前这个路径我们没有设定起始和结束，所以我们看不到这个动画。我们再往上可以看到这个路径，我们对这个路径呢也可以设定动画。那我们添加一个关键帧，将它移动的时候，可以用画笔工具呢再进行绘画。我们看到了当前的路径，我们呢再绘画一个圆形。那么形状呢发生了变化，我们再前进。那我们看到这个动画呢，它是自动生成的。那么以上呢是我们对画笔工具的学习。